女子不吸烟却确诊肺腺癌。8月24日，河南郑州一位43岁女子因持续咳嗽1个月就医，被确诊肺腺癌。令人揪心的是，她本人并无吸烟史，无家族遗传，工作环境也无污染。治病的元凶竟是她在家中吸了10几年的二手烟。女子透露，她的公公和丈夫常年在家里大量吸烟，使她被迫长期暴露在二手烟环境当中。医生提醒，二手烟包含大量有害物质，对呼吸系统的危害极大，是明确的致癌因素。为了您和家人的健康，请务必戒烟。若家中有吸烟者，应劝其彻底戒烟，或务必在完全独立的通风区域吸烟，绝不可在室内及家人身边吸烟。爱护家人，从拒绝二手烟开始。